好，那我们逐一来看一下啊，这个是新晋做的打印件，然后所有的支撑啊，我都是自己重新画过，没有用什么所谓的自动生成的支撑。然后这个二层夹板做的比较薄，然后注意大家留意一下这个细节。这个原来是一个侧面的围栏，是整体的，然后和侧旋这里的护栏是一体的，然后通过重新测算以后，我把它这一半留在里面，然后护栏就在外面，做成10个片的。大家翻过来，在比较少的地方、比较脆弱的地方，我都加了支撑，比如像这里有3根栏杆，我这里加了支撑。在容易塌的地方，就是这个下面这里一块是要把它修掉的，说明书上有详细的表示怎么修。这里一块，这里也是支撑住这个剑桥的。然后这样一来呢，它就显得不是很容易变形了，整体来说。然后还有一招措施，大家注意这3个螺丝孔眼，实际上我们配合这3个螺丝孔，我给到了3个螺丝，都是可以把它锁定在这个船台底板上的啊，然后细节方面集成了很多原来树脂件需要分件的地方，包括这个标准1的发射平台，大家看前后都有这个发射平台。这个螺丝孔是设置在这个快炮的发射平台上，安装非常顺滑，只要装上去就行。好，这个是舰体，啊。这个是舰体，我们先放在一边，然后小零件实际上就这么多，放在一个很好的保护在一个塑料盒里，我把它取出来，取出来以后，最中间的这2个是烟囱，然后这个是阿斯洛克发射反潜火箭，这是标准飞弹。小艇，这是主炮再加上金属件，这个是快炮的3个部件，1、2、3，这是快炮。然后大家看到这个炮管非常细，因为是6管炮，所以我也没有把它做成金属件。然后还有值得一提，这个是 MD500 直升机，加上这个伯福斯的60毫米快炮。好了，大家问炮管在这里，这是其中要用到的金属件啊，除开3颗螺丝我们先不看，这个是快炮的金属件，把这个从柄墩子上面剪下来，用剪钳把它剪下来就可以使用了。然后还有是主炮的炮啊，这是副炮的炮管，这个是主炮的炮管。有多细吧？然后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上面有台阶的，我看不见。上面仔细看的话，有一轮轮台阶的定位，这个是主围。主围用了金属件做中心的支撑，等一下大家看一下，完成后的效果啊。这是金属件部分，这是个零件部分。然后零件是被很好的保护在这个，我相信这个包装是可以经得起长途运输的。好了，接下去还有什么？还有就是2片10克片，这是10克片的部分，后围
加上本来是上面是有贴膜的，然后我为了方便看，我就把贴膜撕掉了。这个是主围的支架，这个也是主围一些部分。这个是2层甲板的护栏，这梯子啊什么这些，这是后桅杆，这是一片蚀刻片，然后还有一片主要就是这个船头部分的蚀刻片护栏。这是船头，这是船尾，好像这是船头，这2个是船尾的，这是直升机平台的起降护网、人员防坠网。好，这是蚀刻片的部分。那么我这个套件的介绍做到这里，然后实际上我还有一个是完成的。这是一个样品，然后大家看到这个烟囱实际上还能动，我把它取下来烟囱上实际上还有楼梯，我就没装。这个烟囱是这样的，然后我先把它放在一边。然后为什么它是松动的呢？包括这个主炮，我也可以把它取下来。然后这个快炮，我也给它取下来。这样大家就看到当中3个螺丝孔，这样你就可以强制的把它钉在这个木板上，不会变弯。当然，本身的这个设计有一些应力的关系，也把它设计的不弯。然后仔细看这个刚才提到的主围的这个金属支撑在这个部分。跟大家提一下，这个所有的蚀刻片的设计全部都是取自于整体的数模底下测绘的整体数模底下测绘的这个数据所以说它的精度本身这个精度是非常高的。甚至于说我这个蚀刻片只要这就是第一次打样就已经到这个程度，没有什么大的改动，小修小改就可以完成了。整体的长的数据基本上都是非常完美的。好，我们转过来再看一下，转过来就是这样。大家看到这个蚀刻片的配置量，但实际上这点蚀刻片，我花了大约1个下午左右吧，多一点的时间，基本上就把这些蚀刻片全部装好了。甚至于你说这个打印件的零件安装，打印件零件安装真的不算什么，真的可能就是1个小时之内就可以完成了。但是它得到的这个细节，它所有的这个细节结构，几乎是大约已经是350比例的80%到90%的细节都已经在这个上面了。这个没有喷水布图可能看不清楚。所有的细节都在这个上面了，然后它还能集成很多零件，让它整体一体化出现在这么一个套件上。这样的话，大大减轻了模型制作上的工作量，然后可能平时花上2到3周制作完成的这个作品可能1周时间就可以全部包括上色，我觉得是问题不大的。好的，那么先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这一期节目就先做到这里。